大家好，我是周老师。今天上课的课本是工具机应用设计第3版，题目是第5章软体补偿误差的 5.2 节轴的几何误差补偿。机器加工误差有分静态误差与动态误差。静态误差等于静几轴定位之空间误差。静态误差来自机器的零件加工与机器组装的精度，与时间无关，只与轴位置有关。本节讲的位置误差是指静态的轴位置误差，不是视幅动态位置误差。软体补偿误差之最常见例子是螺杆截距误差补偿与位置回收装置的误差补偿，例如光学尺或编码器的刻度误差补偿。使用软体误差补偿可降低制造与组装的成本与工时，或提高机器功能的精度。使用软体补偿轴的空间误差的条件有：一、补偿误差必须重现性好，与时间无关，只与轴位置有关，这是最重要的条件。二、必须有方法准确量测误差。三、只能补偿轴在空间点的位置误差，就是修正切削点的位置，不能改变机构与刀具的几何姿态。例如，刀具轴是歪斜，不可能纯靠软体补偿改变歪斜角度。四、静几轴的背隙要小，位置回收的精度要好，因为在补偿轴空间误差时，控制器不补偿背隙。参考下图，虚线是原本路径，红线是有补偿位置误差的路径，坐标系是 SG， 基轴在这一点的位移是补偿误差，而且在这一点反向，但是控制器没有补偿背隙。机器热变位影响轴的位置，热变位越大，轴空间误差的重现性越差。理论上，轴空间误差是静态误差，热变位是动态误差，但是在量测轴位置的误差时，很难分开量测，以至于热变位影响静态误差的量测重现性。如果机器的温度相同，则没有热变位，这是唯一方法，请参考第3章说明。这一页说明3轴机的几何误差。定义几何误差的符号，第一字母固定是1，第二字母是误差方向，第三字母是轴移动方向。例如 ，X 轴移动时，移动键的值心在 Y 方向的位置误差等于 1yx。请注意，这里的位置误差是在移动键的值心。如果移动键是指点，则空间误差只有
SYG 移动方向的位置误差。如果移动键有体积，则移动键在直心除了有 SYG 移动方向的位置误差，还有 ABC 旋转方向的角度误差。例如 ECX 等于移动键在 S 方向移动，在直心有 C 方向的角度误差。参考这张图，红色是移动键，假设移动键是钢体，蓝色是轨道，黄点是移动键的直心 O， 绿点是 P 点在移动键上 ，OP 距离等于 R 在负 X 方向。当移动键往 S 向移动时， P 点的 Y 向位置误差等于这个式子 EYX 是直心在 Y 向的位置误差，这一项是直心的角度误差，是 P 点在 Y 向的位置误差，这一项是角度误差的坐标旋转矩阵，这一项是 O 点到 P 点的位移向量，等于负 R 乘以 I 方向。整理成这个式子，这个式子可以类推到其他轴在任意点的 SYG 方向位置误差。每个线性轴，例如 X 轴，有3个平移误差与3个角度误差，3轴共有18项几何误差，再加上轴与轴的垂直度 SY、YG、GX 垂直度，3轴机共有21项几何误差。机器轴的 SYG 项位置误差包含轴空间误差，就是3轴机21项几何误差，以及热变位与伺服动态位置误差。当机器的温度相同，则热变位趋近于0。当轴定位后，伺服的动态位置误差等于0，则机器轴的 SYG 项位置误差等于轴空间误差等于21项几何误差的组合。3轴机共有21项几何误差，可以计算轴在任意点的空间误差等于 SYG 项的位置误差。例如 P 点的空间误差等于直心的平移误差加上直心的角度误差产生的位置误差， SYG 轴移动分别产生挂弧的位置误差，然后加总，再加上3轴的垂直度误差，最后以 SYG 项的位置误差表示。所以这个 SYG 项的位置误差是21项几何误差在 P 点的总和。这个式子是角度误差产生 SYG 项的位置误差公式，仅供参考。机器的加工误差是主轴相对工作台的位置误差，工作台的切削点在主轴的正下方。例如主轴在 YG 轴，工作台在 S 轴，所以
机器的空间误差等于这两点的空间误差相减，等于 XY 项的位置误差。通常控制器补偿轴方向的位置误差，例如螺杆的截距误差，其他两个垂直方向的位置误差以直度误差补偿，而线性轴没有角度误差补偿，因为角度误差的影响转换成 XY 项的位置误差。这是 3D 空间误差补偿功能的简化版。S 轴移动时，量测主轴正下方的工作台的轨迹，参考下左图。红线是轨迹投影在 XY 平面上， Y 项偏移量是 S 轴的 Y 项直度，蓝线是轨迹投影在 GS 平面上， G 项偏移量是 S 轴的 G 项直度。这里看不出角度误差，因为角度误差产生的位置误差包含在 XY 项位置误差。发那科的轴空间误差补偿功能是将机器的轴行程组成立方体空间。对照下右图，这空间在 XY 项分别以等间距分割，每一个空间位置点有 XY 项的补偿值参数，每一个误差补偿值包含机器21项几何误差。如果轴位置不在网格点，则采内插法计算补偿值。这个功能不复杂，但困难在量测轴空间误差值。量测 3D 空间误差的仪器不便宜，建制成本高。考虑机器以 2D 加工为主，加工需求是在 2D 平面，长度误差、直度误差、垂直度误差要小，简化需求就可以不用 3D 空间误差补偿功能。工具机场使用单轴雷射干涉仪量测轴的截距误差，使用视准仪量测轴的直度误差。单轴雷射干涉仪与视准仪对多数工具机场是标配设备，而且它们有能力做到这些量测。控制器有长度与直度的误差补偿功能，长度误差就是截距误差，而轴与轴的垂直度误差可以靠机器组装调整改善。直度误差补偿的参数设定与截距误差补偿相似，对多数控制器是标准功能。控制器的直度误差补偿会造成切削面纹路异常吗？测试面洗切削路径是 G91S-100 G 正5 μm， 然后 S-100 G 负5 μm， 模仿控制器做直度补偿。S 轴移动100 mm， 补偿 G 项直度误差5 μm， 切削面的纹路与路径 G91S-200 相同。
也就是有直度补偿与没有直度补偿的切削面纹路是相同的。参考下左图，红线是这个程式路径，虚线是这个程式路径，坐标系是 SG， 红线的际轴有微量移动，但际轴的切削刚性不变，所以切削面的纹路是相同的。实际上，直度补偿是使路径更直，所以真实情形参考下图。红线是这个程式路径，虚线是这个程式路径，虚线有际轴微量移动，是由 S 轴轨道的直度驱动。既然平常虚线加工路径的切削面没有异常纹路，则直度误差补偿不会造成切削面纹路异常。量测轨道直度时，参考这张图，绿线是轴的轨道，红色是角座，在轨道上移动，蓝色是视准仪，反射镜在角座上，反映角座的倾斜角度给视准仪。参考这张图，这是角座的前视图，右边是角座的底视图。角座与轨道接触长度等于 L， 宽度等于 W， 量测间距等于 D， 最佳量测尺寸是 W 等于 1.5 到2倍 L， 量测间距 D 等于5倍的 L。参考这张图，这是第一次量测时角座的位置，黄色斜线是角座与轨道的接触面。这是第二次量测时角座的位置，这两次轨道接触面在连接处必须重叠，意思是第一次量测右边的凸点与第二次量测的左边凸点是相同的，依此类推，直度量测的曲线才具有连续性。使用视准仪量测轨道直度，参考这张图，红线是角座的跨距等于 D， 视准仪量测轨道的倾斜角度等于 θ， 就是角座的倾斜角度，就是轨道跨距 D 的平均倾斜角度，一定比跨距内的轨道最大倾斜角度小。然后将倾斜角度转换成直度增量，等于 D 乘以 θ， 产生直度曲线。参考右图，横轴是移动轴的坐标，纵轴是直度误差，红线是直度增量连结成曲线，曲线以起点为中心，旋转角度是曲线的起点与终点的直度误差等于0。参考右图，这时曲线的最高与最低的距离才是真正的直度误差，也就是直度误差是相对于起点与终点连线。量测直度的间距越小，直度量测值越大，越接近实际直度误差。
参考这张图，横轴是量测直度的轨道位置，纵轴是直度误差，黑色是轨道的直度误差曲线，红色是反射镜的角座位置的示意图，代表角座在曲线轨道的量测位置。白点是直度的量测值，量测直度的角座间距等于 D。参考右图，在相同的轨道量测直度，角座的间距等于左图的2倍，等于2倍的 D。白点形成曲线的直度误差比左图小。蓝色中心线是角座的间距等于6倍的 D。黑点是直度的量测值，黑点形成曲线的直度误差更小。理论上，轴的直度是指轨道的直度，所以是直接量测轨道的直度，而不是量测移动件在轨道移动的直度。实务上，轴的直度是指切削面的直度，切削面的直度是由弓箭或主轴移动产生，与移动轴的轨道直度有关，与移动载体的平面度无关。例如 ，S 轴的直度与工作台的平面度无关。参考右图，红线是轨道，工作台表面为凸，橙色是弓箭，绿色是面洗刀，工作台往右移动，蓝色虚线是切削面，切削面的直度与工作台表面为凸无关，与轨道直度有关。量测轴直度的方法，举例说明。S 轴移动，在工作台的梯钩或弓箭的 Y 迹象各惊喜1刀，迹象是正向， Y 项是侧向，然后用视准仪量测加工面的直度误差。移动件在轨道上移动时，量测移动件的中央点的轨迹，移动件的长度越大，其直度越小。参考这张图，横轴是轨道位置，纵轴是直度误差，红线是轨道的直度误差曲线，蓝色中心线是移动件的位置。例如，移动件的起始位置是这条线，移动件与轨道的接触面是在两端的蓝点，黑点在移动件的中央，黑点形成曲线的直度比轨道的直度小。如果主轴在移动件，通常在中间位置，而且工作台不动，则轴的直度比轨道小，可用视准仪量测主轴移动轨迹的直度误差。如果移动件是工作台，则必须在工作台洗加工面，然后用视准仪量测加工面的直度误差。